河曲的朋友，新州河曲300多公里，专门修个茶炉，诚意是拉满。咱们无聊家电维修工作室能不能效果跟上来？茶台配的这个壶，传感器没有，咱们刚才接了个传感器，但是这个上水罩好像也有问题，画个温控试试。来，这是机。OK 了，好了，好了，辛苦一趟，300公里，来得很值，来得很值，好嘞啊，飞利浦 S5000更换电池教程啊，不要说我没教过你们。往下压啊。来，充电器给我。没问题，现在电池多回去充，对，交给他的粉丝。没事。好嘞，慢点啊！刚才客户从这闹了个2手冰箱，挺好用。先搞这俩小店专门过来的，是不是粉丝？你这是呀，要不然找不见你。当时就来过一次。这什么上面的主板？一个设备，不敢说什么设备，反正价格不菲呀。看来这个设备肯定价格不菲，包块主板都烧了。咱们今天下午无论如何全部搞定啊！这一块主板搁设备上就上了几百万了，是不是几百万的设备啊？几万的设备，如果又不抢你生意，你就怕啥了？几百块钱，你看又忽悠我了。嘿。你长得像个大炮挺意思啊！哪个这个？啊，这是大炮。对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 了。哎，等了好长时间啊。哎，好嘞，